APEC 非正式经济领袖峰会，大国主席习近平满脸笑容，亚洲现身，和泰国总理帕拉育握手致意之后，由他陪同前往会议厅。主办单位泰国的重视不言可喻。而习近平在前一天下午抵达曼谷之后，行程满满，和三国领袖分别对谈。国家主席习近平在曼谷会见新加坡总理李显龙。习近平指出，面对世纪疫情和百年变局，中新关系发展势头良好，不仅助力两国抗疫和经济复苏，而且为地区稳定和繁荣注入了正能量。中新关系具有前瞻性、战略性和示范性。习近平也提到，尽快完成中新自由贸易协定升级的后续谈判，更直接反对脱钩断裂、小院高墙。李显龙除了强调两国合作，也点出友好的中国大陆对地区和全球的重要性。除了新加坡，习近平也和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是商谈关键的南海议题。习近平指出，中方始终从战略高度看待中非关系。在中非会谈当中，南海问题成为主要焦点。习近平表示，双方只要坚定友好协商，只要海上关系保持稳定，中非关系大局就会稳定。小马可是强调，非中的互信正在日益增强。It looks like China, when we talk about Chinese foreign affairs, is returning to its mode of active diplomacy。这是习近平在新冠疫情爆发和中共二十大结束之后，第一次和包括西方元首在内的多国领袖会谈。各国领导人不管对中国大陆的立场和态度，都希望可以借由 G20 和 APEC 更加了解习近平以及中国大陆未来五年的施政方向。In any case, I think in the coming years, you will see China indeed making a serious effort to implement its major power diplomacy.习近平在这次的访问当中，五眼联盟的领袖除了英国首相，包括拜登、杜多、艾班尼斯和阿尔登都进行面对面的会谈。而习近平此行和东协盟邦的互动，尤其是印尼和泰国的领袖，都可以看出大陆凭借着一带一路的深耕获得友邦信赖。记者李静综合报道。海皇 XO 干贝架这一罐很厉害，很威，好吗？它的蛋白质呢是鸡鸭牛啊虾的三倍。这么好的干贝酱要去哪里买？是用上我们的中天快点购的电商的网站，搜寻你就可以找到喽。好，希望大家爱用哦。